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4月30号星期五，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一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是中共推动党史学习运动的政治目的。那么大家知道今年是中共建党100周年，那么中共从今年2月份开始推动一场一个声势浩大的党史学习运动啊。那么这场党史学习运动它到底学的是什么，目的何在，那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就讲这个内容啊。先说新闻，新闻是这样，4月20号下午，中共中央宣传部副部长、中央网信办主任，那么主任庄荣文主持召开党史学习教育座谈会，专题学习读书班，专题学习社会主义革命和建设时期历史，就深刻把握社会主义革命和建设的历史进程、巨大成就和经验启示提出要求。然后新华社的报道这么说，他说会议指出，新中国成立到文化大革命结束的27年是党带领全国各族人民艰苦奋斗、发愤图强、积极探索，取得社会主义革命和建设伟大成就的27年。尽管这一时期充满艰难曲折，甚至遇到重大挫折，但总体上是在探索中前进，在曲折中发展，取得的成就令人瞩目，全面确立了社会主义的基本制度，开始全面建设社会主义，并取得历史性的巨大进展，逐步探索适合中国国情的社会主义建设道路，并取得重要积极成果，创造了有利于社会主义建设的国际和平环境，为新的历史时期开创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提供了宝贵经验、理论准备、物质基础。这段话呢引起了我的注意啊，因为这段话非常的特别啊，特别之处它包含两个含义，两个令人瞩目的内容。第一，这27年当然就是习近平讲的那个前30年啊，大数就前30年。前30年包含了什么呢？包含了全世界人民都知道的文革啊，文化大革命。和一系列包括文革、包括反右、包括大跃进啊等一系列的政治运动，这是第一条啊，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文革结束后啊，中国已经基本上接近了崩溃啊。文革刚刚结束的时候，中国已经基本上处于崩溃状态。那哪来的宝贵经验呢？你只能说，你说宝贵教训说得过去。你这理论准备是什么呢？文革的最核心的理论是什么？阶级斗争为纲啊。那你理论准备是阶级斗争为纲作为理论准备吗？物质基础，那个时候大部分中国人吃不饱。那么这个说法就是庄荣文这个会议这个说法，和中共十一届六中全会通过的关于建国以来党的若干历史问题的决议完全背道而驰啊。那庄荣文是中宣部的副部长，然后这篇稿子是新华社编发的。那中共百年诞辰开始的这场党史学习运动到底是什么货色，它目的是什么，我们倒来看一下啊。所以我们今天一定要看一下中共党史学习这场学习运动到底是什么目的啊？我们就由这个新闻作为一个引子，让我们看窥探一下他想干嘛啊。乔治·奥威尔在1984年这部小说中说过，谁控制过去，谁就控制未来，谁控制现在，谁就控制过去啊。这是一句看得过去很矛盾，但实际上是非常有道理的事情啊。中共建政到现在就精确地执行了奥威尔在小说中的这个描写啊，就是掌握政权、篡改历史、控制未来啊。那么对中共党史的叙述，
实际上就是中共构建它权力基础的核心。为什么要学习党史？其实就是要巩固它的权力基础。那么我们就看一下中共，我们再往前我们就不看了，先看一下中共关于党史的若干个决定啊。那么你就可以看到所谓的中共党史到底是什么。在中共的历史上，那么有第一次关于历史的决定是什么呢？是这个六届七中全会啊。那么六届七中全会是1944年5月21号到1945年4月20号开了快一年时间。为什么？那个时候就要求所有的党代表，不管你在哪里，你都要到延安来开会。虽然很多人被抓被杀，但是就要你来开啊，这很重要啊。他在这个六届七中全会，就是延安时期，中共的延安时期，延安时期通过了一个六届七中全会通过了一个关于若干历史问题的决议。这个决议有两部分内容。第一部分内容就是对以王明为代表、以教条主义为特征的左倾错误做结论啊，这是一个。另外一个，高度评价了毛泽东运用马克思列宁主义的理论和方法来解决中国革命问题的杰出贡献，指出在全党确立毛泽东领导地位的重大意义。所以这件事情，这个决议目的只有一个，否定王明，确定毛泽东的这个领袖地位。所以你可以看所谓的历史啊，中共党史关于历史问题的决议都是什么？都是基于现实的需要啊，说历史就是为了现在的政治需要啊，这是第一个。延安时期，好，文革时期，文革时期有一个十四路线斗争啊。文革时期的对中共党史的概括就是十四路线斗争啊，这是一个叙述方式。这个叙述方式是什么时候开始的？是毛泽东南巡，1971年的8月14号到9月12号。毛泽东乘专列从北京离开北京，开始他的南巡，然后在这个南巡过程中发表南巡讲话，引发了他和林彪之间的决裂啊。那么他在南巡的讲话过程当中提出了十次路线斗争这种党内党史的叙述模式。后来在周恩来在中共十大十大上做政治报告的时候，明确了这十次路线斗争的党史叙述方式啊。那么这十次路线斗争啊，我念给大家听一下，年轻的网友可能都不知道啊。十次路线斗争：一、陈独秀右倾投降主义；二、瞿秋白左倾盲动主义；三、李立三冒险机会主义；四、王明左先左后右的机会主义；五、罗章龙分裂主义；六、张国焘分裂主义；七、高岗饶漱石反党集团；八、彭德怀右倾机会主义；九、刘少奇资产阶级反动路线；十、林彪反革命集团。这就是文革时期对中共党史的一个概括或者是描述。好，到了改革开放时期啊，1981年6月27号中共十一届六中全会通过了关于建国以来啊，就他讲得很清楚，是关于建国以来党的若干历史问题的决议。所以他其实没有对前面的那些描述啊。那么这个决议呢，将中共建政以后的历史分成四个阶段啊。第一，1949年到1956年基本完成社会主义改造的七年，指导方针和基本政策是基本正确的啊，这是第一。第二，1956年到1965年啊，那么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的十年取得了很大的成就，也遭到了严重挫折，这是第二。第三，文革十年，1966年到1976年
党、国家和人民遭到建国以来最严重的挫折和损失。四，伟大的历史的伟大转折，1977年到1981年，国家进入了新的历史发展时期。这就是四个历史阶段，这也是习近平讲的前三十年，就是刚才庄荣文讲的这个前27年。那这个核心是什么？这个核心就是对文化大革命的这个决定，就是定论。它是怎么定论呢？这么定论，文化大革命是由领导者毛泽东错误发动的，被反革命集团林彪集团和江青集团利用，给党、国家和各族人民带来严重灾难的内乱。毛泽东因为这一全局性、长时间的左倾严重错误负主要责任。那么结论是什么？结论就是，两个否定，一个否定毛泽东发动的文化大革命，第二个否定毛泽东以阶级斗争为纲的路线，实行以经济建设为中心的路线。那么对毛泽东的评价是功大于过，也就是七三开，就是七分功三分过。那么这次决议为中国的改革开放提供了政治基础。所以我们讲所谓的中共党史都是当代史，都是为现在的政治做服务的。这次习近平的党史学习运动也不例外啊，也不例外。好，到了习近平时代，习近平是2012年啊，这个十八大上，然后呢，习近平在2013年1月5号在中共中央党校的一个开班仪式，这个开班仪式是针对中央委员和中央候补委员十八大精神研讨班开班仪式，那么做一个讲话。他做了一个段，这一段讲话很重要啊，跟我们现在都是有关系的。他这么说，他说中国的社会主义建设分为改革开放前和改革开放后两个历史时期，本质上都是中共党领导人民进行社会主义建设的实践探索。这两个时期虽然有差别，但绝不能彼此割裂对立，不能用改革开放后的历史时期否定改革开放前的历史时期，也不能用改革开放前的历史时期否定改革开放后的历史时期。后来就这段话就被概括成什么呢？不能用后三十年否定前三十年，也不能用前三十年否定后三十年。这前三十年是包含了文革的。实际上习近平的这段话就否定了我们刚才讲的十一届六中全会做出的这个历史若干历史问题的决议。他把那个历史决议就给否定掉啊。那么其实呢习近平的这个概括啊，归根结底是一句话，是什么话？不能否定党啊，不能否定的，哪怕党给中国带来了多大的灾难也不能否定。其实讲到底就是这一句话啊。那么以这个观点为基础，2018年教育部的新版历史书就删掉了文革这一课，将它呢并到哪里去呢？并到了十年探索跟合并，统称为艰辛探索与建设成就。这套历史教材啊，当时引起了轩然大波，它是用在八年级的下册，就是2018年寒假之后的学期使用。然后这是一个轩然大波，到了2010年，去年的9月1号全国中小学开学，高一的历史课本文化大革命的定性又变了，
由这个艰难探索改为一句话，叫实践证明，文化大革命不是任何意义上的革命或者社会进步，而是一场由领导者错误发动，被反革命集团利用，给党、国家和各族人民带来严重灾难的内乱。啊，这你可以看到，它中间还是有反复啊，反复。那么，今年中共建党一百周年，那么核心就是这场运动，这场百年诞辰的这个庆典核心是什么？就是党史教育运动啊。那么2月20号，党史学习教育动员大会在北京召开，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讲话，然后政治局常委、七常委全部参加。李克强、栗战书、汪洋、赵乐际、这个韩正，还有一个王岐山啊。那么学什么党史？为什么要学党史？习近平在动员大会上说啊，他说要旗帜鲜明的反对历史虚无主义啊，加强思想引导和理论辨析，澄清对党史上一些重大历史问题的模糊认识和片面理解啊。一说片面的话，就是你是不对的，我是对的。一说你是片面的话啊，更好的正本清源，固本培元。然后这个中共党史啊，求是杂志4月27号发表文章，说什么呢？说这个题目叫旗帜鲜明反对历史虚无主义啊，这就透露了啊，这段话它中间有段话是这么说。他说在现实中，一些人把历史当作任人打扮的小姑娘，这就是共产党干的事情啊。有夸大党史上的错误和曲折，肆意抹黑党，抹黑歪曲党的历史，攻击党的领导，诋毁党的领袖。有的党史事件同现实问题刻意勾连，恶意炒作啊。有的不信正史，信野史，将党史庸俗化、娱乐化，热衷传播八卦异闻，对非法境外出版物津津乐道。有的否定甚至美化侵略，为历史上定性的叛徒、卖国贼、汉奸、特务、刽子手洗白翻案。有的贬损、丑化革命先烈、英雄模范等等，这都是历史虚无主义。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最近抓这些网上发表议论的人，就跟这是有关系的啊。那么文革史专家宋永义，他是加州州立大学洛杉矶分校的这个图书馆的馆员和教授，他做了一个非常厉害的动作，他做了一个很大型的这个学术项目，叫中国当代政治运动史数据库系列。包括反右，包括文革，这所有的数据，他当时讲很多我们不知道的事情。他说反右其实是邓小平全权领导啊。为什么？他说在我们的数据库里面有大概150万字啊，150万字是中共中央办公厅反右的绝密文件。这个文件叫什么？叫情况简报（括弧整封专辑汇编）。当时邓小平负责这个中共中央办公厅啊，每一个星期到两个星期全国的情况就汇总，所以反右实际上具体操作人是谁？是邓小平。所以为什么反右永远是说不对的？没有，从来没有说反右不对，只说反右扩大化，把所有的右派都摘帽，保留一个，那所有人都摘帽，只保留一个，也不说反右是错的。那么文革是什么？文革当然是一场推动了10年的政治运动。那么发动者是谁？发动者是中共的党的主席毛泽东啊。组织和负责的人是谁？是中共中央文革小组。所以这件事情不是很明白吗？这就是中共搞的运动，政治运动，还有无数的政治运动啊，从什么大跃进，从这个一系列，这个反右一系列的几十场运动啊。那么随着时间的流逝，
我们经常讲谎言是什么，谎言只能在一定的时空中有效，那么过了某一个时空，这谎言就会露出它的马脚，真相就会出现在大家面前。所以随着一些历史不断的一些历史真相的不断的披露，中共的政治基础其实是面临一系，其实中共的政治基础是有问题的问题，因为它的政治基础是建立在一系列的谎言当中。那么这些真相是什么啊？这些真相就是中共最可怕的敌人，也是最严重的威胁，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就是像宋永毅他们搞的这些就是这个历史运动的这些数据库啊，这些东西都很有价值。那么所谓的党史学习教育就是什么，就是重新要稳固中共原有的这种政治基础，就是把谎言重新再重复一遍，把它盖得更加严实啊，讲到底就是什么，讲到底就是这个。那么学党史到底学什么版本的党史呢？你想一下，我刚才讲中共党史不同的时期都有不同的说法啊，不同的说法啊。那么中共党史和中共党史人民出版社有个这样的出版社，出版了什么？出版了一个中国共产党简史。有时间，你有时间简史吗？我没有时间简史，讲的就是这个简史啊。新华社报道，2月25号报道，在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之际，经党中央批准，由中央宣传部组织，中共党史和文献研究院等单位编写的《中国共产党简史》，由人民出版社、中共党史出版社联合出版，即日起在全国发行。这个新华社报道说，这部简史是按照党中央部署，为配合全党开展党史学习教育编写的党史简明版本。在书稿编写过程中，党中央领导同志多次就起草和修改工作指出明确要求，中央组织部等中央有关部门和科研单位提供了大力支持和帮助。简史明严格遵守两个历史决议，这明显就在撒谎。你看，这就是撒谎。和习近平总书记关于党史的重要论述，后面才是真的。忠实地记录了100年来中国共产党团结带领人民进行革命建设改革的光辉历程，共10章70节，约28万字，是全党特别是基层党员干部学习党的历史的重要读物啊。我们现在明白了，中国共产党简史啊，就是这次党史学习教育的范本啊，就是内容啊。那么他前面的我就不说。第五章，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成立和社会主义制度的建立，这是第五章。第六章，社会主义建设的探索和曲折发展，这两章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前27年或者是前30年，这个描述完整的反映了习近平在2013年1月5号在中央党校的那段讲话，不能用后30年否定前30年，也就是说前30年也要肯定，那都是党的工作，都是党的领导。那这是第五章、第六章。第七章，伟大历史转折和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开创。第八章，把特色社会主义全面推向21世纪。第九章，在新形势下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第十章，中国特色社会主义进入新时代。这一章，第十章这一代讲的，这一章呢，讲的全是18大以后的习近平的时代。那么这四章讲的是什么？就是后三十年。这前三十年用了2章，后三十年用了4章，其中有一章讲谁呢？讲习近平。那么中国有一个毛派
毛派余孽，叫张洪良啊。张洪良是疯狂的毛泽东的这个粉丝啊。我们讲他叫文革余孽，文革余孽开心了啊，非常高兴。四月二十七号，他写了一篇文章，他是这么评价这个新版党史，就是这个中国共产党简史2021年版，他是这么说，他说新版党史最大的突破是40年来第一次全面肯定了从建国到文化大革命结束这27年的伟大成就。第一次在谈到这一历史时期没有再提什么动乱什么浩劫，而且引用邓小平的话也不再像以往党史那样否定文化大革命，而是肯定这个期间奠定了中国的大国地位和大国影响。党史中用邓小平的话来肯定文革期间的成就也是第一次啊。好，那这就是我们看到的所谓的党史学习教育，它到底学的是什么，讲的是什么，然后它的目的是什么啊。第一个，这个党史和以往的党史不一样啊，大家可以看得很清楚，这个党史是拿来，这是习近平的版本啊，党史习近平版，这第一个。第二个，这个党史的目的只有一个啊，就是肯定中共建政到现在以来的所有的行为和政策啊，都是正确的。中间虽然给中国带来了巨大的灾难，但也是正确的。为什么？这是艰难的曲折和探索，这就没有人性了啊！这就没有人性了啊！这有党性没有人性了。包括什么呢？包括反右，包括大跃进，包括文革，这些惨无人道的灾难都是正确的，就是肯定，就是不能否定党，这是习近平的观点。这里面这个习近平版的中共党史还有什么？还有就是习近平的那一章，所以突出习近平，所以肯定党，同时肯定习近平的地位，这就是所谓的党史学习教育运动的本质，就是要稳固中共的政治基础，同时确定习近平的地位。这就是我们讲的整个的中共这场运动的核心和内容。那我们今天我们就把这个所谓的这个推动中共推动党史学习运动的一个政治目的把它进行了一个分析啊。那么我们要非常清楚的了解他做这个动作的背后的意图，好吗？好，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啊。那么我们今天第一次把这个时间延后了半个小时啊，这个对我们很重要，因为我们需要更多的时间做准备啊。那么之前我们出现了若干次的迟到，我都非常的抱歉，因为我们现在 cover 的这个领域越来越多啊，那么需要更多的时间，看的资料真的多了很多。我们以前我通常是尽量保证三个小时的准备，差不多我们要看十几二十万字，那么现在可能这个数量还在增加，所以我们不可能在这么短时间之内做好准备，可能我们需要更长的时间，所以我们延后半个小时啊。所以在这里提醒一下大家。好，明线 Helen 谢谢， VV 谢谢，谢生卫卫谢谢， Ken Fang 谢谢，魏唐谢谢， XRW 谢谢，今天拿到 paycheck 请王先生喝咖啡，好，恭喜你，谢谢啊。提问，在中共统治下的拜金社会，中共党史的学习是否还有人会被这样的谎言洗脑？会的，会被洗脑的啊，会被洗脑。就是为什么？
洗脑是这样的，洗脑它是一个，它不是一个单一的行动啊，就是说你往那一坐，跟你讲一堆话，这就洗脑了，是不可能啊，不可能的。洗脑它是一个长期的系统的工程啊，我们有专门的题目在讲。我们说这次的运动，它是只是它整个的洗脑工程的一个环节或者一个部分，一个主题啊。那么它其实是有个长期的洗脑工程在持续的运作。那么现在这次党史学习呢，就是为这个洗脑的内容装进去新的弹药而已。观点，中国人的认知存在障碍，其实对常识的不断的扭曲的健康平和心理，缺乏自我肯定和信心。 OK。提问，请问王老师，文革时提出的口号是以阶级斗争为纲，纲举目张。虽然小时候写文章时经常用这句话，但是至今仍然不知道什么意思。知道什么叫纲吗？啊，纲是什么？渔网，知道天看过吗？渔网有根绳子，那根绳子往外面一甩，网就出去了，网下来沉之后，把这个绳子往上一拉。这个渔网就上来了。目是什么？目是什么？网的那个眼就叫目啊。纲是什么？纲就是这根绳子。纲举目张，你把这绳子一拉啊，纲一举，纲举就目张，目就张开了。张开了干什么？渔网就出去了。就是阶级斗争为纲，阶级斗争为绳，为准绳，为这个提拉的这个绳。纲举目张，就是纲一举，那目就张开了，就开始撒网了，你们就在这个渔网里面了，就这个意思。阶级斗争为纲，就把全国人民全部一网打尽，其实讲到底就这个意思啊。观点，我当时彻底路人转黑，就是通过学党史，真的是太黑了，他们肃反杀自己人一点都不手软，更不用说后面的大家抗日，他自己舔着个脸，长春围城，三年大饥荒等等。另外海外自媒体普遍水平不行，但是中文自媒体普遍擅长讲历史，历史这块做得最好。 OK。 提问，作为一个上世纪80年代就加入中共的老党员，对党史学习有着切身的体会，历史究竟是什么并不重要，关键是为我所用，维系伟大光荣正确啊，叫伟光正的形象，为了这个目的甚至不惜篡改历史，这是最令人不齿的，脱离这个党是明智的选择。请问王先生曾经是中共党员吗？如果不是，请问你在某个特定的历史时期有过入党的冲动吗？我从来就不是中共党员。为什么？因为我妈妈是华侨，我父亲是地主，那么他们两个都是大学生，都是工程师，所以中共定下来的黑五类啊，我们家占了三类，所以我是不可能入党。我有没有想过入党？我从来就没想过入党，因为我知道我肯定入不了党，我也没这个想法啊。所以在某个特定历史时期有没有这个冲动，我连冲动都没有。为什么？因为一开始就灭了这个希望。我们在文革过程当中，你觉得会抱有这种不切实际的幻想吗？不会的啊。观点，文革勾起人内心最险恶的部分，辛辛苦苦把十几年才爬上的位置，现在借着文革之口，分分秒秒把上位者拉下来自己做，平时里看不顺眼的人也可以借着文革之口整死整残，这么划算的买卖没人能拒绝。文革的本质无关意识形态，意识形态只是整人的借口，真正的核心是生活中实实在在的利益和明明白白的面子。 OK。 观点，陈独秀建立的共产党后来因为嫖娼被共产党排斥出党，当然这是共产党的说辞，其实陈独秀后来发现当时的共产党没有民主这一架构，应该加上一人之念是无法对抗整个共产党。也不是
啊，陈独秀就是权力斗争，其实就是权力斗争的失败者。共产党是什么？民主架构，怎么会有民主架构？共产党是什么？共产党就是中国共产党，就是共产国际的一个分支机构。共产国际有民主吗？没有吧。共产国际没有民主，怎么会有中共会有民主呢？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这个完全不对啊。中共就是苏共的分支啊，就是苏共，中共是苏共的儿子党。所以为什么中共建政之后为苏联马首是瞻，为什么要给这个斯大林贺寿？原因是什么？毛泽东当时就是儿皇帝啊，去莫斯科要朝拜的啊。所以中共跟苏共的关系就是父子关系啊。所以你苏共有民主吗？没有吗？观点 ,CCP 党史的风向正说明了他们骨子里的虚伪与害怕。看来外部与内部的压力都很大。提问，老蒋在台湾掌权20多年，台湾对他的功过互有说法，目前偏向于功大于过，可以听听王老师的看法吗？蒋介石是另外一个独裁者，没有其他的特点。所谓功大于过，你看从哪个角度说？你是要站在国民党的角度，还是要站在台湾人的角度，还是要站在共产党的角度，有不同的说法。对我来说，蒋介石就是另外一个独裁者而已。那他跟其他的独裁者有没有区别？有区别，每个独裁者都有自己的特色。那至于他的功过，蒋介石有他的历史上的地位，他的历史地位你可以去看，我们一句话讲不完，他的过也讲不完。我不觉得用功过来评价一个人是能够完整的表达对他的一个判定。那么他是个立体的，他有他的历史地位，比如说他在这个抗战中的扮演的这个角色，比如说他在当年的这个统一中国的这个历史进程中扮演的角色等等啊，那么他也有他的行为特点啊，所以我一句话两句话讲不完啊。情绪不否定文革，就是说不否定习仲勋是反党集团成员。习这样的共产党还正是没有人性。情绪，前几天和同事吃饭，我说现在的这种独裁无法真恶心，无法真恶心，他们立刻说不要乱讲，哪里不是这样，新疆人有不好的想法就应该抓。这些同事都是博士甚至教授，竟然说这样的话，有时候觉得这片土地真没希望。大家经常把这个博士或者教授或者学历当作判断他有没有政治判断力的一个依据，其实是不对的啊。就是说你大家知道，我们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啊，电信诈骗受害者从高官到高知到普通的老百姓全覆盖，没有区别。当你在一个处心积虑的骗局当中的时候，你的学识、你的知识、你对世界的认知，在这件事情当中没有不会起到任何作用。为什么？因为既然是骗局，它针对的就是你的人性的弱点，人性的弱点跟你是不是高知，跟你是不是高官，跟你是不是有非常深刻的社会认识有没关系？没有一毛钱的关系。任何人都是有人性的弱点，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大家都是平等被骗。一样的道理，就是被洗脑这件事情上，
跟你有是不是有高知，是不是高官，是不是你非常聪明，没有一毛钱的关系。这里面也是一个精心设计的骗局。在这场骗局当中，它针对的是什么？针对的也是人性的弱点。那人性的不断的针对人性的弱点进行攻击，进行洗脑的。所以大家不要意外。所以大家在看待这件事情上，哎呀，你这个人读书读这么多，你怎么还会被洗脑？没有关系。只要他把你的信息源控制住，再把这对信息的评判控制住，然后经年累月的不断的重复这件事情，你就会被洗脑。不管你多聪明，不管你多有学识，你都会被洗脑，只是程度的问题，好吗？所以大家在这个问题上不需要过多的就是纠结这个问题。我昨天看了篇文章，我觉得是个非常好的文章。我看看哪儿去了，又不见了啊，就这样。他是说什么呢？这篇文章叫徐奔写的，在2011年写的。他这篇文章说，为什么我们会对谎言深信不疑？这篇文章题目叫为什么我们会对谎言深信不疑。他这里面有一段话，他这么说，他说他这有一段话说什么呢？说这个他说这个有一个学者叫菲斯汀格，菲斯汀格他是斯坦福的一个心理学的教授。他做了一个研究，做什么研究呢？他就研究有一个学派，有一个宗教啊，有个宗教。这个宗教呢就他看到一篇报道，这个报道讲的是来自克莱伦星球的向我们城市的召唤预言，逃离洪水，讲的是一个叫马丁的家庭主妇，他是一个叫追求者的地方教派的组织人，他向他的信徒宣布说1955年12月25号就圣诞节那一天，一场洪水将会摧毁这个世界，然后外星人会开着这个飞碟来解救我们，然后他就建立一个这样的教会教派，然后就很多人跟着他，然后这个追求者，这个教派名称叫追求者，为了这个世界末日做好一切准备，辞去了工作，变卖了家产，甚至把这个裤子上的这个铜拉链都剪掉，防止这个影响这个电子通讯。到了这一天到来的时候，世界没有毁灭。按道理说，这些人受骗的人应该清醒了，结果完全没有，大家完全出乎大家意料，他们变得更加坚定和虔诚。他们相信世界没有按照原计划毁灭，是因为他们迎接死亡的虔诚态度感动了上帝，所以他们完全改变了他们以前一向很低调不愿意与外人往来的作风，变成疯狂的宣扬他们的宗教，到处向外人证明他们教派的正确。然后这个菲斯汀格，他是个 M, 就是斯坦福大学的一个这个心理学教授，后来他就研究，他说他们这个用这个认知失调来解释人们经历的这个信仰相矛盾产生的这种心理不适，他不仅仅不会反对啊，会改变这种信仰，而会变得更加信仰。为什么？他就说他这个人们接受一个虚假的预言有几个条件啊，一个预言要符合人们原来的信念，第二个需要接受预言者卷入预言的相关活动，你卷入的程度越高，为这场运动牺牲的越多，那么相信预言的就越相信预言的真实性，而且要维持信仰必须有社会的支持，
就是你其他的人不断的提供这种支持，互相支持，那就会强化这种信念。那所以呢，现在很多人你可以看到啊，就是在广场上跳那种文革的那种中字舞的那些人，其实讲的就是这一类，我们叫认知失调啊，这种就是认知失调。所以它跟什么有关系？一个跟洗脑的体系有关系，另外跟你参与这场活动有关系。你参与的越深，你对它的认知认可和投入越大，就是这样。所以为什么会相信谎言？相信谎言跟什么有关？跟你的投入有关，跟你的介入有关系。你介入的越深，你越相信，就是这样。提问：中共现在的做法，明眼人就知道无异于滚石上山，是早晚会砸到自己。难道掌权者和身边的智囊没有人进见忠言吗？我刚才讲过了。他们身边的人都是这样的人吧，你说呢？观点能清醒的人怎么会能清醒的人怎么会清醒？哪怕在那样的教育下，我读小学的时候还是粉红，但是就是从中学历史教科书看出满纸谎言，一下子就清醒了。 OK， 提问：洗脑永远对一部分人有效，我们无法预期中国人总能够总体醒悟过来，但习的洗脑有违基本道德，这也只有唯利是图的人才会跟着他干，类似古代的太监上位，这类人掌握中国政权，是否会成为压垮中国经济的最后一根稻草？太监不能成为稻草，中国经济也不是一根稻草能够压垮的啊，中国经济有中国经济的问题，中国经济自身的问题就很严重，就有深刻的危机。那是不是他们这个就能变成稻草呢？不好说啊，因为一个经济垮，我们叫或者叫经济崩溃，我们需要定义什么叫崩溃。你看委内瑞拉崩溃到现在还没溃，崩而不溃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崩溃你先要定义它什么叫崩溃，然后把这个崩溃定义完了以后，你才看到怎么样才会发生这种级别的崩溃啊。提问：请问王老师，政治意识形态真的会影响经济和科技吗？体制内都认为即使没有民主也无碍于经济实力的成长。好问题，这非常好。我们一向被洗脑，洗什么脑呢？就是洗这种经济发展啊，开放啊，往这个自由化方向发展没关系，只要政治守住就行啊。或者翻过来用另外一种说法，让经济自由化，但是我们政治上进行这个坚持我们的人民民主专政，这是两者是可以并行的。这个说法呢，我们从理论上来说，这当然要讲起来就很长，我就不讲了，我就讲另外一个，讲一个跟经济有关的反驳。那你要知道，我们经常讲中国人民是什么？中共讲中国人民是当家做主，是主人，但是中国人民没有选票，没有民主的权利，没有民主的权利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就没有政治地位。在中国这个政治利益其实后面就是个经济利益，经济利益分配权是在谁手里？在中共手里。那么他掌握了分配权，经济利益的分配权，他就把经济利益分给谁最多？分给他自己最多，对吧？先分给自己，然后分给其他的这个国有企业、政府，他啪啪切，切到最后剩下老百姓剩下多少？剩下非常的少。剩下非常的少意味着什么？这就李克强说的呀。中国有六亿人口，一个月的收入不到一千块。中国有六亿人口，一个月不到一千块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中国的消费力不足啊。所以中国经济一直是畸形的。为什么畸形呢？
你看一个正常的国家，当你有14亿人口的时候，理论上这个国家应该有非常强大的消费能力，支撑这个国家经济运行的应该是什么？应该是消费，内部消费。但中国人穷啊，穷得要命就没有消费能力啊。你这个税收的多，这个福利少，而且收入低，你把这三样东西放到中国人身上，他敢消费吗？他不是敢不敢消费，他敢消费，他没钱消费。没有钱消费，中国经济就三驾马车，我们讲投资、出口、消费。消费起不来，那你只能依赖出口。投资，投什么资？中国原来就啥都没有，没有储备，没有任何储备。投资靠什么？靠借贷。借贷靠什么？靠银行。银行靠什么？靠老百姓存款，储蓄率。当你储蓄率下降的时候，你就借不了那么多钱了。借不了那么多钱，那就没办法做那么多投资了。没办法做那么多投资，那你三驾马车，消费不行，投资不行，那剩靠什么？你就靠出口。所以中国经济还是外向型的。这习近平他很想说把中国经济外向变成内循环。他开始有很多经济学家帮他论证啊，我们现在已经到了什么什么的地步，行的，没问题。后来对吧，把账一算不靠谱啊，那又改回来。所以经济成长无碍于经济成长吗？当然有碍于经济成长，你就涨不上去啊，涨不动了，所以中国经济就进入拐点了。那习近平还做一个动作，做什么动作？国进民退啊。国进民退的结果是什么？你一直从他上任2012年上任到现在，他一直在做这个动作啊，国进民退。国进民退到了2018年，中国经济就开始走下坡。所以政治对经济的影响是决定性的。只不过呢，它不是因果关系。它中间有一个传导的系统。它不是说我做这个动作啊，这个最后一根稻草就压垮了，不是这样的。它中间有个庞大的巨大的传导体系，这个传导体系最终会经过一番演绎，中间的这个过程演绎。我们再举个例子，当他强调这种社会主义的时候，那么政府的权力就会越来越大，政府权力越来越大，他就会倾向于一个政策毁掉一个行业，一个政策毁掉一个行业，就倾向于这个。所以你看看我们从习近平上台到现在，多少个行业被消灭掉 ？PDP 被消灭掉了，对吧？这个游戏这个行业也灭的差不多了吧？一个一个数下来，可以数出好几十个来。那个行业一个行业都是上千亿、上万亿的。这里面一个行业意味着什么？财富、就业、发展，这么多东西在里头。所以政治跟经济密不可分，而且互为因果。情绪，关于王老师评价蒋介石，身为台湾人的我完全赞同，他就是个独裁者。观点，蒋介石是个彻头彻尾的民族主义者，他和印度第一任总理尼赫鲁息息相惜，那个对话现在也有公布，真的是一个大中华交的始祖。他也谈不上左派右派，但是真正的是中华民族主义者。观点，洗脑状况类似台湾早期的党国教育啊。当初蒋某过世还需要举国痛哭，国民党对于历史扭曲历史洗脑深入教育体系不遗余力，连国小教科书都不放过。非常赞同王老师的观点，洗脑无关智商与学识，塑造环境与资讯管控要突破真的有困难。好在台湾出了很多为家乡着想的人，人民也愿意接受新观念，慢慢的迈向真相。一样的，共产党跟国民党是难兄难弟，他们两个干的事情是一模一样，他们的组织系统早期都是一样的，所以干的事情是一样的事情。国民党
那国民党不比共产党好到哪里去啊？一样的，都是一路货。情况，我是王老师的资深粉丝，去年回家一个多月不能翻墙，周围农村都是粉红亲戚，讲政策有多么好，我也懒得跟他们辩驳。回来以后再听王老师讲中共已经有点刺耳，我很惊讶于这种潜移默化的影响。会的，会有的，会有影响的啊。情况，今天看到朋友圈，以前就读初中大搞红色教育，我以前班主任文革时是黑五类子女，时到今日也不反思一下，台上高唱红色基因真善真善至美，感觉强国就是双重人格三套面具。对，是啊，也可以这么说。我讲一下我父亲。我父亲出身地主，然后他读了大学啊，跟那个时候50年代的大学生。然后李文革又被整啊，你想地主出身，黑五类他占两个。那这个整得够惨，开批斗挂牌子啊，打开批斗会等等。那么文革之后他退休了，后来他退休了，阿根边在这个在外面乘凉聊天啊，跟同一个单位，他住宿舍，单位宿舍，那聊得也起劲，说他现在不行，以前好，现在的物价涨得不行，骂，你跟着大家一起骂，骂现在不行，物价飞涨等等，又贪污又腐化，还是以前好。我妈就一把把他拉进来，拉回家，说你觉得文革好，你要不要再来一次？马上就改了，马上就改，一句话就搞定。从此以后，我父亲再也不出去跟别人聊聊这种话题。为什么？你鞭子不抽到自己身上，你不知道。抽过了鞭子，你告诉他，你记得抽那个鞭子的味道就可以了。啊，情绪真的不清算文革和毛腊肉，文革还会回来的。10年前，中国互联网上还都是公知。都是一帮网友围攻五毛。我当时在想，要是 CCP 不会灭亡，至少文革是回不来。但是没想到短短10年文革又回来。文革就没有离开过我们。只不过呢，10年前呢，文革躲在，就有点像什么，就有点像疫情。那病毒在某个地方躲着呢。你没有打疫苗，没有疫苗，疫情是不会消失的。疫苗是什么？疫苗就是清算，你不清算就没有打疫苗，这个病毒就在某个地方躲着，在某一个时刻它就会爆发，这就是中共。所以对于文革这件事情来说，从来我认为从来文革就没有离开过我们。你当政治气氛不一样的时候，它就蛰伏在那里，当一有条件一成熟，它就爆发。情况，我年轻的时候在中国也被洗脑，可是海峡两岸的现实，三通以后，台湾的亲属来探听，他对我说，看任何消息都要看正反两面，然后想一想，我按照他的指导，几年以后自己就做到不被洗脑，受益终身。很好观点。很多学习有障碍的学生和成绩相对较好的学生差距中，自信心和明确正确的自我认知占着十分重要的比例。缺乏自信会不断的消耗自我否定和在学习中对于练习的迷茫和不自信，对于学习成果的怀疑，导致哪怕练习无数遍也是老和尚念经，无法取得学习的第一次进步。所以关心孩子的自我认识，让他们用自己的想法寻找自信心，是十分重要和必要的。非常对。一个对自我的认知很重要啊，就是客观的认识自己啊，建立自己，是建立自己自信心和建立自我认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条件。那么有一个很清楚的
这个自信心和认知的孩子，他才能够建立什么？建立 vision， 建立愿景。他学习的动力来自什么？来自这个愿景。所以你不建立自信心，不建立他的自我认知，你就没办法让他建立愿景。你不建立他的愿景，他就没有学习的内在动力。啊，这都是关联在一起的。观点，任何有关民主、法治、公平、道德的载体都是人，而墙内的教育从家庭到课堂从来没有教过做人，只有先想明白什么才是一个人，如何才能做到一个人，才能够理解各类社会现象，否则只能沦为牢笼里圈养的牲口。情况有的人被鞭子抽完就忘了，就像我爸，文革被整得很惨，居然后来还入了党，现在是老粉红，完全和他没法聊政治。我父亲就终身没有入党，我们家里没有党员，但是我们家里仍然有粉红啊，而且是个老粉红啊。情况，中考政策调整，普考1:1，将强制中考不准复读。我的表弟中考不好，复读考上一中，然后上了985。如果放在今年，这个政策将改变他的前途。中考不让复读，什么情况？啊，中考不让复读。哎，中考有复读吗？我们那个时候就中考没有复读的啊。情况，我从一防疫站的朋友那里得知，他们为餐厅和工厂员工发的健康证中，传染病并不都测。有的直接出合格，而且即使用了仪器也不合格。先说仪器吧，中国的仪器本身就不合格，所以测什么测，都是样子货。坐标台湾，回应昨天的主题，之前有网友提到中共可能会禁止堕胎或者限制避孕产品，有关这方面的，几年前台湾有宗教团体提出希望立法禁止怀孕8周后的孕妇堕胎。在立法公听会上，反方的妇产科医生指出，过去罗马尼亚共产党就曾经立法禁止堕胎，但是单靠立法并不能降低堕胎率，反而会因为合法管道被限制，让秘医或黑市产品流行，造成更大的卫生危机。中共的危机不害怕，为什么？那是个体，不影响他的政权，那只是个人受到的危机，他不在乎这个。你去黑市，然后你遇到医疗事故，你就死了，死了就死了，他对他来说不在乎。所以这个问题，我觉得还是会，就是他把正常管道把它一切，你去黑市的人也就是少数，他还能够得到他政策的大部分的成果，所以我觉得还是会同意。我觉得我还是同意那个网友的观点，中共会开始慢慢的在医院里，在这个避孕产品上面做手脚啊。情绪，王老师，我们应该是同龄人，您知道这么多知识，而我读书太少，很惭愧。你是我学习的榜样，祝你的频道很快突破250,000。啊，谢谢你。我也没有知道很多的知识，我都是现买现卖，因为工作需要，我们需要掌握很多和我们的新闻有关的知识，我们都是临时抱佛脚，但是临时抱佛脚时间长了，我们也会有一些积累啊。我大部分的知识都是我们过去做新闻的积累，那你想一下，一件事情做个几十年下来，也会有很多的积累，我们都是一样的人。就是说我们在建立自己的知识体系的过程当中，有两点很重要。第一点，要做有心人啊，就是说你要有在这个方面要用心啊。第二个是什么？第二呢，就是不要嫌麻烦啊，不要嫌麻烦。就比如说我们今天这个题目我真查了很多的资料啊。那么好在现在的情况是什么？好在现在的情况，互联网真的是改变了人类学习的模式，所以我们现在其实不需要
不需要看，就是不需要储备大量的书籍，那你可以在互联网上查到很多的资料。所以互联网改变了人类历史的进程啊，这就是美国人干的。提问，请问王老师，如何在北美也能保持独立和客观，不陷入被洗脑的状态，并教育孩子尽可能避免洗脑？你在北美，你怎么还会被洗脑？你只要不看中国大陆的红媒就好了。因为确实身处某一个社会，与大多数主流观点有不同意见的话，会有一些面临少数者的孤独。那你还是没有走出来啊。每个人有自己的看法，天经地义，不会少数人的孤独，没有孤独。当然我们会在某一些问题上殊途同归啊，就是说公理就是公理，公理就是当大家通过不同的方式去寻找目标的时候，公理是什么？公理就是我们从不同的方向去寻找这个目标的时候，最终走到一起来，碰在一起，那就是公理。所以大家一定会有不同的看法，但是殊途同归，我们会在一个公理上汇合。所以不用担心你会有不同的看法，你就保持你不同的看法，没关系。你要建立的是反而应该是什么？反而你要建立的是你获取不同资讯的渠道，尽量的避免什么？避免那种偏执的，反正我讲，我也没办法具体的讲，反正就少看中文媒体就对了，多看英文媒体吧。如果你在北美的话，这个条件应该是有啊，好不好？如果你说怎么样去避免被洗脑，就尽量的看美国的大媒体就对了啊，百年媒体你就看它就对了啊，基本上是多看多选择。各种流派，左倾的右倾的 Fox News CNN， 你总之一左一右，你就对比着看就对了。情况坐标德国，过敏去看皮肤科医生，做过过敏原测事后确定对酚香类化学物质过敏，然后随后医生给额外开了无添加的润肤露，这里有无麸质的食品，无添加动物成分的食品，有专门给左撇子的货架等等。当一个社会不同群体不同的需求被关注，当一个人不用因为别人不一样而恐慌，这样才叫人。而在墙内，人们还在不断的洗脑，不谈权益，只谈义务，发现这些后已经无法回去让自己麻木的活着了。非常对。我今天在推特上有人给我留言，说我在节目当中讲政治正确的问题啊。他说，什么极端政治正确，什么，没想到我会说这种话。我不知道政治正确还有极端政治正确，极端政治正确是什么政治正确？我觉得正确，要么正确，要么错误。你不会有极端政治正确或极端政治不正确，你是和非，要么黑要么白。如果你在讨论是非的时候，你永远是这两个答案，我不知道怎么会蹦出那个答案，所以我直接就把它拉黑啊。我觉得我们不要去玩这种文字游戏啊，我们要同情弱者，我们要支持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我们需要反对种族歧视，我们需要平等的对待每一个人，这都是政治正确。你们怎么能说这种政治正确是极端正确呢？我不知道你说极端正确，极端在哪里？我就是一个认为我们应该政治正确的人。如果你连政治正确这么简单的普世价值都要去质疑的话，我们不是一路人，我会在微推特上拉黑你，你不要找我。我们不是一路，我们不讨论问题，好不好啊？我在这里统一回答，以后不用再跟我讨论这个问题啊。Michelle 刘，谢谢。Helen， 谢谢。再请王老师喝一杯咖啡，周末愉快，谢谢。漫画拼图，谢谢。王者好，过去一年来
你对台湾国民党的见解相当到位，精辟，令人敬佩啊！谢谢，一堂，谢谢，请王老师喝咖啡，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周末愉快。